解决你的疑难杂症，都在客服小学囊之辟谣专区上课喽！小轩，你怎么了？你还好吧？不知道为什么一直咳嗽，也要去吃龙眼。你吃龙眼干嘛？网络流传吃龙眼可以治咳嗽啊！小轩，不要乱听信网络谣言哦。龙眼属于食品，并无治疗疾病的效果。而且龙眼含糖量高，不宜吃太多。若是糖尿病患者，更应注意食用哦。真的吗？我昨天才去买很多回家耶。引发咳嗽的原因很多，胡乱吃偏方而导致咳嗽问题加重，应需求医师透过专业的诊治，确认咳嗽的病因，对症下药才是正确之道哦。好吧，露露老师，我会多休息，不再乱听谣言。各位观众朋友，你们记住了吗？有什么其他疑难杂症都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。辟谣专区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